当然，你就是这副死相，同样的招数，第二次是不管用的。你想多了，我只是不在乎而已。为什么？我早在嫁给你的那天晚上，就喝了止寒之物。这辈子都不可能再有身孕。为什么这么做？因为我不想再患上你的孩子。洛然，我碰都没碰过你。 你为什么这么恨我？为什么？可惜了，你永远都不会懂。洛然，我说了，你可能不信。我曾经对你说过，我愿意和你结红叶之盟，守白首之约，白头偕老，让你成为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。我说的所有的，无论是狠话还是情话，每一句都是真话。 但是你呢？你每句话都在骗我，为什么？老泽，到现在你还在自我开脱，这一切都是你咎由自取。你闭嘴！你二哥带着府兵行进东京，必定不小。此刻。 应当以藏匿为首要。雷山的这几处地方，形势险峻，易守难攻。你带几个人，再去探探。是。姑姑过来。殿下。 小姐说，如遇危机之事，府中一切皆可弃置，唯有死灯不可丢。殿下，那日小姐走的时候，交代了我一件事。她说，若是殿下一切顺遂的话，便让我告诉你，如果被逼选择，绝不能妥协。我当杀生成人，宁死不从，也绝不能让结局重蹈覆辙。殿下，还请您替山月将死灯好好保管。 山月要跟主峰他们一块去找小姐。撤！快点跟着我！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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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 为了不被人轻视，为了得到别人的认可，我用尽了所有的手段，但最终还是沦为了一个笑话。而今我气运已尽，已无力改变这一无所有的结局。但是还有一件事，我可以自己决定，那就是我这一生该如何落幕。好好睡一觉吧。 殿下，我刚才在附近巡逻，发现已经有人朝这边靠过来了。再不走，恐怕就要被发现了。走，我能去哪儿？背着一个乱臣贼子的骂名，忍辱负重，苟且偷生，这样的日子，我一天都不能忍受。 我不怕死，我只是怕死的窝囊。
我目泽一生戎马，但是被纠缠在这混沌的朝堂，还有无尽的诡计中太久了，我都已经忘了纵马狂歌和浴血奋战是什么样的滋味。所以，我今天不准备苟且而退，不准备战到最后。 曾经你们跟着我冲锋陷阵，浴血奋战，那是因为我们想活着。但今日，本王想找一条死路。你们在场每一个人，都是家有妻儿老小，没有必要跟着我一起背着千古骂名。所以，你们都回去吧。 南星愿追随殿下，只求战着死，不求跪着生。殿下，南星的命是您在沙场上救的，您要去哪儿，我便追随到哪儿。 有马蹄声，殿下，那个屋子有红光，走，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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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没事吧？慕辰，你怎么来了？武泽呢？我刚才听见有马蹄声，向着城里去了。完了，武泽要起兵攻城。 殿下，所有将士已经集结，随时准备出发攻城。南星，此次一去，你我定是逆臣。 会遭千古唾弃，你想清楚了吗？生意所求，死亦所求。南星此生无法报国，只知忠君。南星的君，只有殿下。粉身碎骨，在所不辞。粉身碎骨，在所不辞。粉身碎骨，在所不辞。粉身碎骨。 不辞！好，血不流干，誓不休战。好，
射出来，那受伤的便会是我。 二哥来的根本就不是为了逼供，他只是为了给自己一个了断而已。
不要求他，阿哥，他生我一场，这一身骨血，今日统统还回去。 把二哥一件事，等二哥走了之后，要把二哥跟娘葬在一起。决定，你的安心堂，二哥也没有，尝尝，二哥，好想亲口尝尝。安心堂他抽烟了，过去怎么带你去？
皇上，晋王谋逆弑父，有悖人伦，即便身死也难逃其罪。此等逆贼，去拆骨剥皮，以示世人才是啊！是啊，皇上，谋逆乃是重罪，您饶过庆王府上下妻妾仆众，以示仁慈。若是在庆王一事上再轻描淡写，恐怕难服民心啊！皇上，皇上，历朝历代对于乱臣贼子，即是施以重罪，绝对不能妇人之仁呐！臣附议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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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仲卿说的不无道理啊，朕是在想将这逆子曝尸荒野让豺狼果腹呢，还是在城门上鞭尸以儆效尤？但朕还在想啊，那日拥立新主跪得最快的那几个人就在众卿当中吧，朕该如何处置呢？按罪等同谋逆。皇上恕罪。皇上恕罪。庆王再错也是朕的骨肉，小姐，与庆王府之间的那扇门现在就封上吧。门能封上，但是曾经发生的一切真的就可以就此了结了吗？亲王已经死了，齐王殿下不是就要受封太子，未来更是大汉朝的天子，小姐和陆家再也不用担心什么了。那样的牢笼真的是他心中所愿吗？小姐，你去哪儿？我想最后再看一眼庆王府。九弟，我在院中偷偷画了个沙盘，你若是看了，肯定会大为惊叹的。什么是沙盘呀？自然是打仗用的沙盘了。我不懂，我只知道若是在院子里铺成的花草，它是种不活了。你呀，一天到晚除了吃就是摆弄花花草草，快随我去看。走。大哥，
二哥，你可算回来了，这次要待多久啊？后日便走了。这么快？北京那些贼人不都被你一举歼灭了吗？但南京那边也不安生啊，二哥得去看看，回来还得想办法如何改造战船。我还想让你看看我研究的心道呢。刚中的吗？对啊。行，那二哥与你约好了，等水稻成熟之日，二哥就回来好好尝尝你用新米做的米糕。好。从今以后啊，二哥呢就负责守护大汉的山河稳固，而你呢，你就负责百姓的温饱，如何？说好了。说好了。我看过明月，幽暗柳永东，我们说好的真假难分清。我看过宿命伏笔这一生，孤独的路程轮回里空走。如果这一生我逆着命运狂奔，单薄的身影撑起最后的青春，荆棘有多狠，挣脱就有多动人，再多的恐惧我奋不顾身。姐姐，我们要成婚了。安然，此生轰轰烈烈也不算枉过了，再见了。皇九子齐王穆川，气宇冲身，志识明少，侧上泉远，美业日隆，孝为德本，周于百行，人为重任，以安万物，可立为皇太子，所思俱理，以时策命。
尽力修书一封，两心不同，见伤不合，一别两宽。愿夫人再觅良缘，立此书为证，与你一遭，不枉此生。那夜临行前，你昏睡中曾对我说了一个故事，我不知道该信还是不该信。倘若那个支离破碎的梦便是你恨我的理由，安然，我愿为梦里那个我向你道歉。可我也当真羡慕那个我，他能得到你这般深爱，偏是我唯一的求而不得。今生今世究竟是庄周梦蝶还是蝶梦的庄周？安然，我要回苏城了。你决定好了？这汉京城仿佛就是我的梦魇，即便再来多少回，似乎都难以逃脱。只要我还在这里待着，我就没有办法不去想那些过往。想着如果还能重来，我是否还有其他选择？我知道，你承受了寻常人难以想象的痛苦，是需要一些时间和精力去抹平的。沐川，你的痛苦不会比我少，但你比我更有勇气。人生在世，有一些事情迟早要去面对的。我生在皇家，出生就身居高位，总不能白白受着天下人的奉养，独享自己逍遥快活吧。大隐隐于朝，谁会说这样的你不是江湖豪侠呢？你一向会夸人，这年年不
安然。各地世事无常，穿过命运的回廊，也记得住你目光。我只希望你当下是快活的。那些美好过往从不经意跃然，将来每一天每一个当下，我都希望你是快活的。不被过往牵绊，又不因未来而恐惧，才能过好现在，对吗？我试试。等你成功了回来找我，我会一直等着你的。时光流转在记忆的画上，把两个人的影子慢慢拉长。就算这只是短暂的荒凉梦一场，走了。素中长不诉离殇，沐川，昨夜我做了一个梦，梦里面暖阳明媚，风舞润泽，你笑得很甜，我也是。
中的灯，坚定的背影抵挡涌动的狂风。是归尘。